月薪2005，命比咖啡苦，月入1800，每天笑哈哈。为了让巴基斯坦老铁们都用上性价比极高的巨型齿轮，奥德标的手工作坊利用传统翻砂铸造技术，让原本需要工业强国耗资千万才能生产的巨型齿轮，在奥德标手中仅需要10万卢比就能生产出来，真是麻雀啄了牛屁股，确实牛啊！虽然这种手搓的方法效率较慢，但依靠强大的经验，也能生产出高精度的巨型齿轮。开始前，奥德标需要在地面挖出一个圆形大洞作为铸造用的砂箱，这是因为齿轮体型过大，超出了常规砂箱的体积。接着在里面铺上一层型砂作为铸造模型的基座。所谓万丈高楼平地起，基座是否标准会直接影响铸造的品质。型砂是一种用于铸造生产中的造型材料，在铸造过程中扮演着至关重要的角色。基座铺设好后，奥德标在表面戳出些许小孔，往型砂里面注入二氧化碳，原本松软的型砂迅速硬化夯实，即使你兄弟那200斤的女朋友站上去都不会塌陷。型砂固化后，师傅在基座上放入齿轮的模型，作为巨型齿轮的定位工具。接着搬来齿牙，沿着模具摆放，如此一个圆形铸造模便制作完成。接着在齿牙铸模的外围用型砂填补，将齿牙之间的缝隙仔细密封，防止在浇铸的时候铁水溢出。然后用建筑废料填满，用巨大的小锤进行夯实。夯实的表层还要铺上一层型砂，加入二氧化碳使其硬化。如此一来就能确保全方位无死角的密封效果。将中间的齿轮模具拆下来后，便得到一个完美的铸造模型。用鼓风机将铸造坑里面的杂物清理干净，往中心位置放入一块圆形砂模，再用航吊设备将上层模具覆盖上去，利用重达8吨的大铁块将盖板压紧，防止浇铸铁水时顶开盖板。此时巨型齿轮的模型便制作完成。接下来便是浇铸铁水的工序。奥德标表示，虽然这份工作很累，但却让他获得不菲的收入，也谈了一个漂亮的女朋友。此话一出，奥德标脸上洋溢着恋爱一样的笑容。说起恋爱，给兄弟们安利一个交友神器，上陌陌能快速体验女追男的快乐，24小时极速匹配，全部真人在线畅聊，里面的女孩不但漂亮还有趣，找对象简直太容易了，快去试试吧！熔炼车间的工人将一车车废弃钢铁倒入地炉进行熔炼，虽然他们用的都是一些废弃钢材，但凭借一手独门炼铁技术，炼出的钢材也能符合国际标准。2个半小时过后，地炉中的钢材就完全化为铁水，液压系统将地炉缓缓升起，过滤掉杂质后倒入巨型钢包中，然后将钢包调运到铸造坑的位置，便可以进行浇铸。奥德标穿拖鞋浇铸的行为看似很危险，实际一点也不安全。随着铁水缓缓倒入模具，场面也是火光四射，他们甚至都不需要防护，仅靠肉身就能硬抗1000度高温。奥德标仔细检查铁水的浇铸情况，确保铁水充满整个砂箱。铁水浇铸完毕，需要自然冷却2天半，2天半之后铸件冷却到常温状态，将盖板调离铸造坑，便可以看到里面这个巨大的齿轮。利用航吊设备将齿轮调离砂箱，由于大量的型砂附着在周围，需要工人用大锤巴式清理掉残渣。齿轮深处的型砂过于坚硬，工人拿来电镐才成功击碎拆除。虽然此时已经得到巨型齿轮，但工序还没结束。由于浇铸时产生大量的毛刺，还需要将齿轮调到机加工车间，将巨型齿轮固定到牛头刨床上，便可以开始最终加工环节。往复式的车刀不断地在齿轮表面运动，均匀地加工每一个齿轮，这是一个漫长的环节，通常需要几天的时间。期间师傅必须不断地监视车刀的磨损情况。24小时全天候的工作实在是有些枯燥乏味。几天后，这个巨型齿轮便加工完成，在有限的资源下，凭借手艺便制造出不输欧美大国的巨型机械零件，实在是让人感到佩服。